狼队对诺丁汉森林的较量即将打响，真是让人期待。狼队目前仅积16分，保级压力山大。尽管上轮与热刺战成平局，展现了韧性，但防线问题依旧严重。19轮丢了42球，成为失球最多的球队之一。主帅佩雷拉面临伤病困扰，库尼亚和托蒂、戈麦斯等主力缺阵，实力受损。而诺丁汉森林则状态火热，积37分排名第4，正处于5连胜的佳境。上轮客场2比0击败埃弗顿，克里斯伍德和吉布斯怀特表现出色，防守稳健，仅失19球，是英超防守第2好的球队。历史交锋中，双方最近4次均以平局收场，但努诺面对老东家狼队保持不败，心理优势明显。综合来看，虽然狼队主场作战，但诺